这外面的野猫子生了至少3个，这猫子到处跑。刚看到你兄弟都跑出去啊，你还不跑出去？你搞么子？这样好了，别个老鼠把人粘上，你看到我搞么子？还把我的凉鞋给霸占了，我还准备穿拖鞋去泡脚的，怎么不叫你？没你兄弟牛皮的，你兄弟每次进入都叫一下，你叫都不叫。你这被老鼠粘都不叫，牛皮啊！快说，该怎么办？到处找吃的，快把我的凉鞋还过来！喵喵！你看你儿子不饿吗？我这粘鼠板放了快1个月还没有粘上老鼠，居然把你粘了下！你这个猫太淘气了吧！我靠，没粘上老鼠，倒把你粘了下，你还牛批！这老鼠板放置时间好像比你出生的时间还长些的。到啊，你出生之后跑过来被粘了的，老鼠没粘到。就出生10几天的小猫子居然被粘到了，唉。